饼干是这个前驱物的东西，只要你一吃饱了就没了。所以你每次是不是要问，晚上有聚餐要不要吃饼干？如果你决定吃2公斤食物，你饼干就省起来，懂吗？如果你只吃200克食物，那你饼干就吃下去，这样有没有好清楚了？它的答案在这里。辅酶是很多，大部分的矿物质都是，所以为什么要吃苹果？不要做这些钾。因为为什么吃苹果？可以不要一直问拔辣吗？减肥的不要一直问他拔辣还是杨桃，你不要问这个。我们讲苹果是有它的道理的，它要用的是那个。但我知道你减完肥之后，你这一生都不会再吃苹果了，我懂，好，我知道。但没有办法。还有我们是每次讲绿色蔬菜，为什么你总是拍萝卜给我看呢？绿色蔬菜，绿色，因为我要叶绿酸酮。我把答案都告诉你，那个就是 TCA cycle 在运转的东西，好吧？所以所有的东西都要经过叫乙烯辅酶 A， 乙烯辅酶 A。我这次的短语音有一段讲到乙烯辅酶 A， 它跟乙烯胆碱，它跟老年痴呆。所以肥胖为什么变老年痴呆？因为乙烯胆碱过低。乙烯胆碱是什么？就是乙烯辅酶 A 加胆碱，经过经过那个酵素的还原酶的催化，才变成乙烯胆碱，叫做讯号传递物质、讯息传递物质。是这个东西来的，所以你微饥饿的人，他比较容易变聪明，很有趣的。那你还要不要变胖？你自己决定了 ，IQ 跟这个有关哦，所以你要去注意，它都从这里来。所以这个我刚你们听过很多的，我们讲的是这些酶，这些叫酵素，阿法同戊二酸脱氢酶这个东西，它在转换 NAD+ 到 NADH， 阿法同戊二酸脱氢酶，它是在这个 TCA cycle 走到这里的时候才会合成的。它不是一直存在身上的，它不是一直在那里，它是你要有足够的原料，而这个圈圈转到这，身体合成，是不是才产生这个？所以饼干是这个原料，懂了没？是这个部分的原料。所以饼干不减肥的原因就是在这里。所以我也不知道那边有嘴公告无暖，有没有讲到胃啊？就是唔买，我没有办法了，它就这样转一圈转到这里 ，ATP 的产生，而这个当中是不是很需要很多的水分？不行，我不喝水，我可不可以喝茶？你就缓了，你知道吗？你的身体，我不是说不能喝茶，只是你身体会多一道的工作，把茶分成这里面的溶质跟水，它会多一个这个工作，所以你的效能就会比较差。你不是来减肥的吗？好，我好饿哦，那个泡面一定要吃。你不是嫌饼干贵吗？泡面35块，摧毁一片300块的东西。你的投资报酬是不是有问题？又嫌贵，又要减，又要用一个最便宜的东西去处理它。好，罗巴摩加，一吃就不减了，是不是？明天重来，然后最后说实在是花太多钱。那个原因是因为你吃了太多便宜的东西。世界肥胖组织，等一下后面有资料，他曾发现全世界在2035年的时候，越贫穷的地方，知识水平越低的地方越胖，所以减肥是知识，你知识一定要对，一定要够。